注意看，土地下面好像有什么东西。随着泥土被冲刷掉，我的天呀，居然是一张人脸！雨停后，捕快火速赶到了现场。只见女人拿出鞋刷，对着小脸细心的刷了起来。不到1个礼拜，一个精致的五官就全露了出来。捕快通过衣服一眼就认出了尸体，是昨天刚被保释出来的二翠。他们继续用鞋刷清理尸体上的泥土，终于整个尸体被清理了出来。尸体除了不会动，目前状态都挺良好。画面一转，尸体被打包带回了医院。细心的法医发现，二翠的右脸有大片的擦伤，而小腿有一道6米长的口子，伤口上还发现了不明物质。另一个法医拿起遮羞布，说上面有撕裂的痕迹，判定很有可能拔过萝卜。这时，法医又从二翠的眼皮里发现了一些泥土，这说明二翠是被活埋的。但奇怪的是，在二翠身上居然没找到任何的反抗痕迹，人被活埋的时候没有挣扎，这是非常不符合常理的。他们喊来二翠的母亲小美，可小美却被人群困在了车里。原来二翠可不是啥好人，因为杀害自己的亲生儿子入狱，而她的母亲始终认为女儿是清白的，所以把二翠给假释了出来，这才遭到了公愤。捕快见状，只好拿着护照一路吆喝，用自己温暖的怀抱安全的救出了小美。小美向捕快说道，自己虽然假释出了女儿，但是还没见过女儿一面，所以对此案件一点也不了解。就当捕快们一筹莫展时，一个皮肤煞白的法医带来了一个新的线索，一个女人被活埋在了地里。捕快们用牙刷给她挖了出来，经过检查发现，女人生前玩过拔萝卜，通过 DNA 鉴定，他们得知是女人的男友小帅。于是捕快们火速找到了小帅，此时的小帅正在做节目录制。捕快不管3七2十一，直接冲进了镜头，强行的给他带回了局里。面对捕快的质疑，小帅直接承认了拔萝卜的事情。捕快拿出几张照片问小帅，二翠脸上的伤口怎么回事？小帅说，这是二翠请求的，因为二翠喜欢暴力拔萝卜，这让捕快无话可说。另一边，法医检查出了二翠伤口里的物质是用于渔船窗户密封的树脂。随后捕快来到了码头调查，这时他们碰巧看到了一个女人正在打理玻璃碎片。原来女人也是个捕快，她和二翠的妈妈一样，认为二翠是被冤枉的，所以才给她提供了避难所。可捕快们调查房间时，在床头发现了大量的头皮屑，更奇怪的是，这些头皮屑居然不是二翠的。法医通过头皮屑发现了治疗痔疮的药物，这一下二翠母亲立马想到了什么，原来现场有位女记者的脖子上就有着大量的痔疮，她怀疑这和女记者有关。面对捕快的审问，女记者说出了实情，给二翠安排住处正是她的主意，这一切只是为了收视率而已，并且女记者还放出录像，证明二翠跳窗逃走，洗脱了自己的嫌疑。这一下，案件顿时又陷入了僵局。一场大雨居然下出了个尸体来，法医把尸体带回了屋子进行了解剖。他们发现脉管附近有血肿的痕迹，这说明死者生前遭受过猛烈的冲击。于是他们翻看了现场的照片，果然发现了刹车痕迹，可其中有1条和其他的3条不一样，这说明车龙中有一个是备胎。听到这句话后，捕快貌似想到了什么，只见他飞快来到小美家里，检查起了小美的车子，果然发现了一个备胎。面对捕快的质疑，小美居然没有狡辩，而是要求再看女儿一眼。在二翠的尸体前，小美交代出了一切。原来二翠从渔船醉醺醺的逃出来后，给小美打了电话，小美这才开车去码头接了二翠。可就在路上，二翠说起了梦话，说谁都不可以抢自己的男友，不然就会杀了对方，哪怕是自己的亲生儿子。听到这句话后，小美被吓得一脚急刹车，结果女儿直接走了出去。接着二翠晃晃悠悠的下了车，开始在工地里到处跑了起来，结果不幸撞到了挖掘机，倒在了土坑里。因为知道孙子是女儿杀的，所以看到一动不动的二翠，他没有选择进行抢救，而是直接用土给她埋了起来。可小美怎么也没想到，女儿的死因并不是因为撞击，而是因为自己的活埋。果然有句话说得好，有什么家长就会有什么孩子。七夕电影带你走进电影人生。